骑行天下，其乐无穷。各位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顶级赛事文评论道栏目。在今天节目的一开始，我们首先为大家带来三星车险杯世界围棋大师赛八强的一场精彩对局。对局的双方是中韩两国棋坛的当红小生石月九段和朴廷桓九段。下面让我们请出王源八段和裘丹云二段，为我们带来这场比赛的精彩解说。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在这里为您讲解的呢是第18届三星车险杯世界围棋大师赛八强战的一盘对局，对阵的双方呢分别是中国的石月九段和韩国的朴廷桓九段。那么这两位呢都是年轻的90后，但是呢目前排名都是非常高的。石月在中国排名第三，而朴廷桓在韩国则高居第一。那么究竟这盘棋谁能够战胜对方，晋级到下一轮，也就是四强战当中呢？我们要来去看这盘棋的对局。了解了这些背景情况，再来看他们这盘棋吧。这个棋是非常精彩的棋。是由朴廷桓执黑先行的。对，这盘棋可以说是下得很过瘾。好，也有很多话题，与以前给大家介绍的很多棋局一样。黑棋下一道挂，白棋挂。对。二尖高加，流行下法就是白棋大跳，白棋跳，黑棋尖顶，这是朴廷桓是吧？是的，尖顶，这个是有的。然后白棋长，黑棋 跳，对，它的来龙去脉呢，以前给大家做了介绍，现在就不多说了。白棋这个紧靠是求战的一招，黑棋一定是顶断，对，感觉这第一个定式就要开始两人激战了。对啊，一看一上来，第17招就已经是扭十字，已经要激战了，扭开了。黑棋这块呢，应该是问题不大，脚上有一点不到实木棋。对。但是活棋应该没问题，正常情况。白棋这块没活，这两个子没活。黑棋这两个子没活，这个子没活。究竟怎么样？一团乱麻。现在棋的特点啊。下边一招棋是非常重要的一招。十月下出的好棋就是下力，这招棋太棒了。因为它对于脚上有威胁。对。黑棋必须要硬，就这个不要忽略了，不然呢，这个棋你仅仅是往外边走，你第一步只能到这儿。而且这接下来被人家一尖，你还得缩回来，你这个头可能根本就出不去。就太慢了。被人家摁进去了。这个显然不行。是的。人家冲断了，所以他先深蹲。然后再跳出去，这招棋下得非常好。黑棋不硬呢，下一步主要这个讨厌，单挤也可以。单挤你一接，再一跳你只能接了。对，而且这即使你想从外面来，人家脱了可以先长气。对，可以先长气。你这里面要跟人杀气，可能不太容易。对，你吃不掉他。因此他这个力实际上是先手，黑棋挡，然后白棋再拆出去。是的。下面呢，当然就是一个流行话题了。接下来黑棋的下法啊。但是就是现在年轻高手下这个。这个构型下的比较多，是不是？这个构型也比较多，以及下一招棋黑棋下的也很多，但是我还是像过去一样，除了他们高手下的棋之外，还想给大家提供另外一种下法。我觉得呢，现在黑棋最简明的下法，是跳这个，就这个最好，我认为最好，对大家来说最简明，跳出来必须要命令型，他就走这个，高差出来就行了，这样呢。从宏观上来看呢，黑棋接下来有两个非常好的好点，第一个是下边这个，这个吗？没有一间，这个一间反将、哦、因为这个走完了之后，对这边有一些牵制攻击，将来有机会他再走着这个的时候，他下边真的要成空了，而且您的眼位真的不足了，是的，是吧？这是一个好点。第二个好点呢，就是这个，这个一走，这个白棋一时半会儿就不见得能够活得很清楚，是吧？而这两个好点对黑棋来说呢，它本身是好点，对白棋来说呢，白棋还没有特别好的走法。你看右边白棋要走最多就是这个，下边白棋要走这道棋怎么走，犯困，很困惑。你看你走这个可能是后手，而且这个位置有点低，下一步的话它对这两个高差二没有一个非常有力的攻击。对，就这意思吧，给大家画这个示意图。但是他们现在年轻高手啊，非常喜欢这种，就是从老远的地方找到一个线索，再拖拖拖拉拉拉，跟另外一个地方的线索再汇合起来，
恨不得线索完了之后，之后我就把你摁死了。哎，对，他是这样，就有点像多米诺骨牌一样。是的，这是他们喜欢的啊。但是我以为呢，黑棋这个下法不好。啊，我们接着往下看。白棋盘。但是随着我今天这句话一说，各位又可以从当天的网站上看到，又有年轻高手在高高兴兴的下黑棋这个下法。这就现代棋嘛，大家都自由。压过来。对。他就要求把这两个子先给连上。对，这个四连非连，而且你对他四攻非攻。对。我是很怀疑，下一招棋白棋就搬，这个都很好。不要说后来他没搬，你必须断。对，我得断了。没有你这个断还怪，小球，你必须先冲。是啊，我要如果直接断，我你直接断我把你吃了。对，那么你这一先冲呢是自撞一气，对，而且呢亏了一个劫财，损了好多变化，他就可以吃这个了。这个这很讲究啊，如果你没有冲这个，他吃这个他就亏了，因为你这个地方永远保留，他非常难受。你必须先冲，走完了之后下一招白棋盖这个你很难受，黑棋不知道下的。你拐吧，对啊，我得拐下去了。太接啊，就这个断没了啊，是啊，你小心。然后这边你还得补。是我有点为难，我接下来这个棋形没法补，所以刚才你可能就只好退这个。那这个白棋是不是接近于完全不会啊？不会，很多下法都行，很多都行，是吧？嗯，就这个意思。那么现在白棋实际上是长了这个，因为这个下法我有的时候看他们年轻人的棋呢，这个棋形已经出现很多回了。嗯我知道他们都很热衷，而且大家都很契合，很喜欢这么下，就这么下了哈。其实你仔细冷静下来一想，你发现这个下法不尽合理的。就黑棋我看不出黑棋有什么好的，刚才白棋搬也是很好的。对，搬它的奥妙就是看你冲不冲。您要是要冲，刚才说了撞一气损一枚劫财，损好多变化，可是你不冲呢你断不了。哎，你说这个妙不妙？你如果搬他就长，你压他就走走走，他就全部给你吃了，就完了。对，应该是要断的。好，就看他们的吧啊。黑棋压过来，然后白棋搬。对，这也是冲断他，也是白棋不错。嗯。断这个，这个冲断啊，你稍微不注意还以为黑棋很得意，抓住时机，实际上还是刚才说那句话：撞一气，损两枚劫财。你说你这个要不要冲？就刚才那个形状，如果少压这一下的话，多冲一下的话，这紧一气还是挺要命的。嗯，现在呢稍微好一点，但是依然是紧了一气。对啊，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问题。好，我们看他们这个是现在他们流行的时髦的定型方式。有的时候我看他们网站上一摆这个一摆图，就哗啦啦啦几十手一个变化图就出来了，然后看的人头晕眼花。对，作为我这个老家伙来说，我一看从一开始就没有闭眼睛。他有些时候现代棋精彩，但是有些是缺乏逻辑的。我认为是这样。拐打。嗯。白棋长。贴一个。对，这个地方当然需要很精确的计算，叫吃。吃。这个棋可能黑棋小球是不是要考虑转换了？您指的转换是怎么个转换法？你比方说这招棋是不是就煎一个算了？哦，这样。你要划过我，再推土棋推起来；你要拔这个，我就把它吃了。嗯，我觉得是不是这样？但是他又怕这个，可能这冲断又有味道。直接给他冲断，有可能。没有，他提嘛，你跳吃的时候他冲断，又给你杀这个。是的，吃的不是太干净。好，看不清楚，看他们的吧。来走走。贴十月这个扳很好，这招棋好，但是更好的是下一手。朴廷桓搬这个的时候，是吧？对，十月脱先飞这个，这是高手。下边一招棋，看着一个双轿吃，看着一朵花不敢拔，这个黑棋太痛苦了。这拔这朵花跟这两个子被拔了，不成比例。对，我觉得好像不太对，这棋下的。没办法，所以下一招棋他只好走这个。一走这个，我一看这个棋讲，白棋太好了，这棋。我是觉得白棋前面下的挺舒服的。这个还是我觉得根子还是黑棋这个方向不对，这个飞压方向不对。飞压不太 对是吧？贴在这儿。好，下边一跳嘛，这个简直是，明显是白棋好。下边两招棋双方都有点话题，因为他们现在下棋呢，一个是时间短。第二个是气和足。第三个是不信邪，所以他就容易出现一些。非常较劲的、非常精彩的啊，很刺激的变化。其实你如果哪一方能够冷静下来，从容一点，我觉得是不是又是另外一番景象啊？好，白棋这一招肯定下得很快，十月这一招。他觉得已经下得挺顺利了。很顺利，对，但这个追击的不够，我认为。
是吗？但这个不是很显然吗？你刺他一个，他下哪儿啊？他肯定得冲啊，那不冲还能走哪儿啊？冲啊！啊！哇，这个冲会不会出事儿啊？不知道，我这个问题是我不冲，我也不知道下哪儿。你一冲，他就冲这个，你必须断是吧？然后您接回去吗？没有，我就走这个。小尖。嗯，你下一步补哪儿？我就躺吧。这先来一下，咋回事？然后这再来一下，这一只眼没有听说一只眼是活实的，让他全部都走好了。他这是什么意思呢？我先出击一下，然后就不走了。让你去补，我再因动而动。对，就这个东西，而且这个点明显是一个形嘛，这一点我觉得黑棋非常难受。他其中一个下法是这个，对，是这个他也不理了，就交换一下再不理，先走到一下。对。让你这个后面的变化就少很多。对，少，因为我确信这个是眼位。是。我这一扎先把你这个气泡给你扎了，然后再说。好，那么紧接着呢，这个朴廷桓这条棋也是落子如飞，这条棋也是，我觉得还是深度不够。对，他应该要深蹲一下。怎么深蹲呢？应该从这一带。先靠一下。先，哎，因为他如果这个子有根，他将来可能是这儿；这个子有根，可能是这儿，照顾可能是这儿。嗯。如果你仅仅是这样压的话，自己的这个力度还是不够，而且他那个头拐不过去，主要是还有双拆耳这啊，能把那个头的面儿针到这一边的话，那还是挺满意的。对，另外双拆耳本身这个撞就是一个借力的好棋，你看比较合理的下法，你这个肯定是稍差，但这有加就行，有加呀，各种借用，反正是。那么你搬这个他就断啊，他就断，你只能转换，转换他就吃这个嘛，一提他就立下来嘛。就这样，那这个不吃了？没，也是一个转换。白棋大概是不是也花一手？但是黑棋吃了还是总好。对啊，吃了，而且将来这些下法味道也不一样啊，就这个意思。所以他这招棋也显得这个力道不够，不是很够啊。我们接着看，正好搬，哎，正好搬。嗯，然后你搬，他正好连。你搬正好连搬。借力。对，刚刚好。对他这个想要动出，这个恰恰还不行。走，搬。搬一个。对。挖吃。正好挖吃挖通。然后白棋呢也不肯说这么很俗的打完了然后自己补个断点，然后上面还两子头被人家连扳或者是有断点。所以呢他要在这里寻求一些借用。好棋，好棋，搬这个，这道棋太有利了。这实业在这地方非常擅长。是。一般那朴廷桓哎呀忍气吞声，之后只好弄一个假眼。没办法，你这种地方不能动劲儿，因为你有明显属于弱的这一方。对，关键你动劲完了之后必然被人家打成一张饼。是、先打成一个好多个刀把舞。是，所以你看明显白棋优势，忍了，仍然是优势。但是这个地方他就已经头被人家拐过去了，如果你说你再忍气吞声的话，那这棋可能就已经不太好了。这个要输了，这个、要输了、不行，必须断。这个是棋中断出身，这个非常勉强，这一段非常勉强。他这下的已经是很撑了，我觉得硬撑在那儿。打吃，就看起来像榛子一样的，尝一个，然后他把这个跑出来。对，各位，这盘棋就是在本届比赛，这盘棋是2013年10月10号下的嘛？是的。离现在时间也不太远哈。那么本届比赛八强战，谁要是输了谁就光荣了，而且呢谁要是输了可能自己的队友这边就有可能0-4输，等于一个种子都没有。对，所以他们两位在下的时候作为一代高手啊，现在的年轻高手肯定心里还在想这个问题，我至少要为我们国家保证我这个火种还在。对，这个他们自己国家举办的比赛，待会到了八强战就已经一个都不胜了，那就有点难看。无论是对韩国对中国来说都是这样。对啊。就是进入前四名就是光头了，那这个对比赛不尊重，这比赛没有那么精彩了。是的，就这个意思。了解这些内容再来看棋就更有意思。拍吃，拍吃，看着是很像榛子吧？觉得但这棋一看是黑棋，非常艰苦。对，我觉得这个黑棋简直是不讲道理。但是他必须如此。是。如果没有线索，他这个棋就很难办。打在这儿，这一看双叫吃都是花的形状。但这个打吃是十月比较保守的一个下法吧？你觉得长？没有，就是虎这个嘛，就这个虎啊，就这个头很重要。因为白棋这一线如果是铁流一样轰隆隆的下去的话，黑棋这一块还没活呢。待会儿他3-3一盯，那么你上边你争不掉，他只要保证你争不掉就行了。因此，小邱他这个棋形是黑棋下招必下这个，然后再走、这个，然后你再走了，回过来。再走，你说我就不下这个，你说我非要接这个，接这个他就长了，没关系，你不是还要走吗？
你这样你就要吃我了，那人家就说他确实不会下围棋，是吧？这个你要吃他太过分了、哎、而且他一定的时候说不定可以气给你，嗯，这边白棋子多了之后，因此他这个是必下的，然后你再吃嘛。嗯，这个黑棋实在是不太好，我认为不大行。嗯，而且白棋在性命攸关的时候什么时候吃你一下，你只有脱先，因为你这个再要硬的话，你要这吃一下这是快活了。所以这个地方的要领也是，白棋一旦收兵回来吃、嗯、肯定是后手。是的。那么由于有了这个后手后门呢，当然白棋就无忧的。嗯啊，所以看起来这个子还是很重要，先把它接回来。他实战的没有那么下，他没有虎这个，他双将吃那边，可能十月当时觉得挺得意的了，这棋已经下成这样了。对。然后呢，黑棋打这个的时候，白棋现在不敢长了，长出来这要出事儿了，你这块棋要死，所以他就翻吃，黑棋提掉。嗯，在他走之前呢，先把这个打，因为你不打人家就剜你了、嗯、这对他的眼位有影响。对，然后再长这个，对，黑棋跳下去，嗯，白棋跳，白棋长驱直入，嗯，还是白棋好，下成这样了。对对对，明显白棋好。嗯，现在我们要是我看有点小功夫，可以用数据来支撑一下整个棋盘的下半盘呢。黑棋这块其实十目不到，嗯，这个大概算成黑棋立白棋尖吧，那么是十一目棋、嗯、白棋这十一目棋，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要算它活棋，黑棋整个下半盘二十目棋，嗯，白棋这儿有个子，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这已经二十目了。嗯，这个地方你不能说他没目吧，这双圈二是吧，这个地方人家还吃着双叫吃呢。嗯，上边这两个子一人一个差不多，对，就白棋盘面都好了啊，现在形势就是白棋好。确实，不过呢黑棋还是要继续努力啊、嗯、在这儿靠一个，这个靠首先是不是一定靠得到，但十月一定要硬，就像这招棋一样，就十月九段啊，他的棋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在进攻的同时他非常注意实地。对，如果有可能呢，他是一手拿枪一手拿镐啊、嗯、就是先把实地刨足了，然后呢这个进攻的时候他不怕你。嗯，对，嗯，靠完了拐，因为他可、嗯、如果说不靠被白棋单丁盯到这里，那这块棋活起来就有点苦了。嗯，他必须要靠拆一啊这种去做眼，那么白棋就可以挤压你，而且这个单丁本来就是一步大棋，是，所以他靠到一下就好多了，这因为你冲不断了，冲断它可以打下去了，在这里，嗯，这差多了，所以它靠到一下之后呢，就可以脱先了，在这儿，先挂上面。对，因为这个棋黑棋显然要下的积极一些，不能太萎缩了，比如往这边挂之类的。是是是，嗯，那下边又放松，十月就放，但形势是白棋优势啊，这个飞又是放松的一招，嗯，对，这个飞又是放松的一招。如果是我来下这棋呢，我首先是对这个地方肯定有些提防，我怕敌人给我拼命，靠这个死了一点，你就飞嘛，你就飞嘛，因为这带还有大肠，你不怕他下这个，是吧？他下这个，首先你靠简单定型，脚上可以给他，然后回手到这儿就行了。此外呢，这一线小球他还有什么呢？最简单的当然就是拐了、冲了、吃这些都行啊。你要欺负他的时候，我觉得这个都是一招棋啊，就是当白棋放手来进攻的时候，这个就是一招棋。嗯，你看你贴这个，我还不拐这个，我先尝这个。他如果说虎这个，他如果说搬这个呢，他是断掉，是吧？啊，对对。啊，我的虎这个是伸手，可能是搬在外面，这太不像围棋了，实在是。嗯，所以你搬我就断，可以拖在这儿。哎，拖你没？我不知道黑棋怎么下，所以这块棋。到这盘棋到后来，白棋一直没有机会来走这个，我觉得十月实在是自寻烦恼。他就是高手啊，现在这种力战型的高手确实容易出现这种情况，嗯，就是盘上是一个世界，某一个地方出现热点的时候，双方都去追逐这个热点。嗯，你比方说中东是一个热点，就都到中东去了，嗯，是不是啊？啊，哪哪哪又是一个热点，又去了。其实呢，世界上到处都有故事，所以这个地方从始到终白棋没有走到啊，我觉得十月尽管赢了，他还是差一点，不是金三金，这步棋没有下出来。他下呢，我真是不知道他下点下点，你只有下这个，就是走这儿。他在竖进来，然后往里长。对，你这个只有叫吃一下街上，没有别的。对啊。然后他完全不会了，他飞起来也可以，飞起来也可以，飞也可以，你挡他不理你了。我好像真的不会下了这棋，要怎么办？没法下，这棋不行，这个。所以夸张起来说，这个其实是人家十月是怎么下都可以，这非典也可以。刚才啊，到现在也是随便下去，好像都好多的棋。这个专家所谓的好多了，不是说他领先你二十目，对，是说他整个这个格局、他的结构。嗯，
又比你结实，活期又比你多，路数还比你好一点点，这个就是好多了。是的、啊。好，我们看他们的吧。就这些故事没出现，真是太遗憾。这个后来是作茧自缚，但是呢，恰恰因为这样，这盘棋又变得极具戏剧性。对，当时在网上感动了全世界，非常多的围棋爱好者。白棋跳下去，我们看他下的对这个白棋完全没必要，这也藏出去就太乱，这何必呀、啊？顿时就有点搞不清了。嗯，但还是白棋好。这盘棋好像白棋就是后来有一个时间段坏了一下。是吗？哎，就是别的都是好，好像照我看。长，对，贴住，白棋提掉，哎，朴定华也拼得很猛，这个一定要连根鸡，让白棋出牌，这个飞呢，也是按理说应该是深谋远虑的一招啊，怎么后来又搞得那么乱啊？对，他走这个，那当然黑棋这肯定要决断他，他一定要追击他，这个盯着这一块啊、是的。好，这会儿我一看棋谱，看着十月一招很奇怪的一招，但他可能是深谋远虑啊，他下了这个。因为他就这个地方是不是黑棋要壮大，这个地方显然不能挡，是挡了人家撅了撅断了、啊。没错，他白棋在这个飞之前呢，觉得他肯定很想去打吃他一下，但是如果说打吃呢，他可能会接上，会接他肯定不会被他提掉。会接。你再飞呢，你的好处是把黑棋的眼打掉，但问题在于人家冲的时候，这也终于讨厌，很微妙。所以说这个不能随便打，就不能很想把黑棋打掉。同时也给我们广大棋友说，虽然有些棋是棋精，但是对方不见得走得到。比方说这个，对你这个打是肯定打不着的。这个打各位一定要知道，它是棋精，但是白棋打不到啊。要打得到小球，这个打就漂亮了。对，那他全要死。关键在于你打完了，人家马上就冲你了。对，冲得你难受了这回。所以你打吃完了，接你还得回去，不然他冲你啊、但现在更重要的是一个这个问题，我就不解。这个不是明显，这后来他也下了吗？你现在下这个怎么呢？不是明显有吗？你看，因为他飞这个之前不能下这个，因为下这个你把黑棋逼急了，他要这样来给你杀气，所以他先飞先长气，你来进攻的时候拖刀计虚晃一枪，然后再搬啊，下后跟后来一模一样那个下法，现在就搬了啊，就搬啊，这不就下完了吗？就很像是这盘棋要下完了，你只有挡，你只有挡，没有变化。然后再黑棋是在小巷子里走，很窄的地方，但是他把你这个棋尖可以吃光啊。然后这个各种的烦恼一洗了之啊。如果说这样的话，我这个打招还是很有用。现在回头一看，如果棋尖吃通了，那你这个冲也就无所谓了。没有，但是你飞了，他走，你打不着了。对，关键就是这个顺序问题。你先打呢，可能如果他聪明的话，也不见得打得到。很有味道。就这样一下，我觉得完全没法弄，是吧？你觉得呢？如果说直接这样下的话，但是这是不是被翻了还是挺大呀？觉得那这边还有一个更大的，还有一个大下去。所以呢，我觉得有一种戏剧化的推测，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后门啊，是十月后来到十万火急的时候才偶然发现的哦，而不是早就发现。如果早发现呢，他围绕这个做文章下法早就不同了。这是一个解释。还有一种可能呢，就是就是他水平太高了，他故意把这个隐藏在这儿，然后跟对方在这儿纠缠啊。我是觉得他可能觉得这个招法有点损，他不肯这么下。损的有限，我们接着看、这个损的有限。你看走成这样嘛，你这个选择你吃太轻嘛，接上这棋筋是通的，嗯，你这个永远接不上这个，对，是吧？好了，那么你下一段你对方走哪儿？小球，我得搬下去、你必须搬嘛，我不搬跟后来一样走了半天什么，那他又长呢，你走哪儿？哦，你本身这个行，先把这个粘掉，它不损呐、你粘这个，它刚才也可以先尝你一下，先尝我，就算这样吧，就算这样。尝我一下，我是粘在这儿吗？对，算你粘在这儿。我可以粘在这儿，它粘这个。我粘在这儿。对。可以粘在这儿。不要忘了哈，这些地方的故事。这个托，就算没发现这个托，这口气也不好。我这脚你怎么吃啊？下呀，我你怎么吃啊？你要小心，待会儿他这些斑这样吃干净了吗？这样也不太干净，这就活了，不干净，我觉得这。所以他这个是有的嘛？是，肯定是有的。而且这个只要接成铁了之后，这块棋是怎么回事啊？他待会儿最熟的一冲一点，是不是都可以啊？冲了点我。在这儿。接上。对，就如果他竖下去是铁的话，他就拐这个嘛。那如果这有一排，那是啊，你怎么活的？那很有可能是死的。各位就是这个意思啊，算了，看他们的啊。
看实战，就这个意思。我们来感受一下盘算的这些东西，就了解了棋手的喜怒哀乐。有些东西确实他是到最后才发现的，有些东西当然也有可能呢，或者说他觉得根本就没有必要，没有必要，没有必要，他就是对危险估计不足，也有可能啊。我们他飞了一个，哎，他飞这个飞本来就比较怪，他这个棋形也看起来怪怪的，怪怪的，对。那么朴廷桓当时使出杀招了。对，他是想乘胜追击，他是不是觉得十月在退缩？这个棋呢，如果朴廷桓也意识到这个地方有这些东西的话。你就走这个就行了嘛，你也那个地方让白棋去走啊，没事瞎靠。白棋因为白棋这个形啊，就是星位啊，它周边的这个蜘蛛网围着星位是很难受的。你看这个就蜘蛛网围着星位，你下一招最狠的是这个，是吧？让它一下地，它二路要飞，你是不是不能让它飞啊？它飞了，你攻了半天，它还有空，你要打。我就说，当黑棋下成这样的时候，白棋才周身难受啊。说目没有，说眼位不清楚。然后人家黑棋呢，星位是虚的，最后还接近实木棋。这个地方还跟人家切断了。对，这好像白棋就不战，有些时候不战啊，你嗅着他，阴着他，他更难受。对，不给他借力。是的。好，朴廷桓这个地方还越战越勇，实战是靠了一个。那就下得很精彩。对，当时大家一看眼花缭乱，觉得很精彩、啊。但是我在那看的时候，我心里我觉得好笑，但是我这个笑也不见得对啊。不过我建议他不战。那么下到这里的时候，接下来白棋要如何应战？人家既然已经亮刀了啊，你也得拿出招来才行，不要被人家一靠一会儿就死了，那这棋就没法下了。是啊，那我们休息一下，一会儿回来继续欣赏。好，欢迎回来，我们继续来欣赏三星杯十月对朴廷桓的精彩对局。刚才呢，黑棋在这儿靠了一个，对，说这个白棋接下来究竟要怎么接招呢？在这儿啊，但是就像我们刚才给大家说到的一样，也许黑棋是不动好一点啊。行，我们看他们实战的。黑棋挡下去。那黑棋顺便挡。他先交换一下呢，想让白棋在那儿补一个。白棋不补，白棋不补。那么黑棋在搬，这都是看上去很紧凑的招法，是吧？那白棋必须接吧，接黑棋再接。接上，白棋管。白棋再管。反正我站在支持十月这个立场上，我当时看棋的时候，我是担心朴廷桓不出手，就让白棋去补啊。假如双方都对这个心知肚明，实际上留有一个后门的话，那么他的用强实际上又没有多少意义，对，是吧？因此刚才即使是靠了白棋搬，白棋挡的时候，黑棋还是可以考虑下力，还是不动，就我比较担心他不动。哦，哎，因为你要挡他，哪怕在尖，是吧？你要走跳这个想占这个形的时候，他再来搬，这个你也很难受，就比较担心他这个。啊这个、对，这个搬是一个要选择时机厉害的手段。好，这个就不说了啊。实战，朴廷桓一扳，那么十月一接，接上，他一接，十月再顺势一拐，这也可以。黑棋下一招也很凶，跨，白棋再一打，白棋跳一个啊，跳，白棋跳。现在我们这盘棋上故事这么重要的一盘棋哈、棋上故事它的背后有一点呢，恐怕就永远，我们都不知道，也没有必要知道。就是两位高手在这纠结，在这下得很认真的、很用心、很投入的时候，是不是对这个地方实际上有一个后门，双方都心知肚明？回头问问他。就不要问，就是我觉得有些事情啊，你把这个谜底全部揭开了之后就没意思了。留个悬念。对，但是这就是悬念啊。好，我们接着看，那么黑棋下一招是接。对，接上。白棋夹住，十月夹住，这个必须要夹住。白棋压一个，压一个出头，白棋这个度过非常爽。但是这个措辞方式并不是说白棋就好啊，只能说他这一招棋很爽。因为他已经把你断开了，等于说你这有两个断点现在，一个冲断，一个猴断他。是。白棋二路虎。但是虽然有两个断点，也不证明说这块棋就已经死了。这棋很有意思啊，下的。黑棋先挡住你，这手爬过太大。好像这些地方就小了哈，小球的意思就是说这个中间大尾巴狼就小了，这个大哈。就显然他觉得这样吃不甘心，被人家爬过，他就恨不得要挡下去，把你这儿吃了，然后你把这个拉回来，我把这儿全吃了。对，连骨头带肉全要吃。
下边一个棋十月是冲是吧？对，冲这个。好棋，这个好像黑棋不能挡了吧？挡住被一断掉，正好是差一口气。你冲断，黑棋两口气，冲这个来不及了。嗯，这儿呢，白棋三口气，你哪儿都差一气，哪儿都来不及，差的也不多，就差一气。哎呀，这个挺气人的。对，经常开玩笑说，你不就差，我不就差你一气吗？差一气，你不就死光了？对。所以白棋冲的是黑棋，是放长线钓大鱼，一定是这样。那么白棋再冲，白棋再冲，没办法，现在黑棋还是只好立。你不长的话，白棋在这底下要做点文章出来太简单了。如果冲这个，那就太幽默了，等于就转着圈儿吃这三个子还没吃到，那就不可思议。底下全是花的。所以这也是一定的。好，下一招棋实也很幽默，接。把自己这条大龙的气弄长，对，然后但问对方，有一个单关，你断还是不断？我留给你断，你断了我吧。朴槿惠愤怒了，这得断了他，断了他，你的目标在哪儿呢？对，这空已经全没了，脚成白棋的了，这儿已经被冲下去了。对，所以这个地方堪称最后这一招棋堪称叫图穷匕现。嗯，那么这个是不是双方事先就知道的？还是事到临头，没有办法，这个急了跳墙才发现的，这个就是一个谜了啊！好，我们看白棋搬，但是既然有这个后门，这个黑棋这个棋就完全不行，我觉得不能这么下，对，完全不行。接上，不敢杀气，黑棋因为两边气都不够，搬一个，搬，挡住，冲，一冲。黑棋打吃，打吃接上，这是必然的。好，这个棋筋肯定是被白棋吃了。是的，是的。不仅大龙活了，而且是十二目棋朝外。嗯。而且把这一块也连活了，那你攻了半天是攻什么呢？黑棋现在很巧妙的做了个次序。哎，他现在没吃，他现在是搬的这个。哦，先搬的。搬。对，接下来突然之间迷惑了，就是大忧之下，这个白棋突然迷惑了，他后来十月跳了这个嘛。对。这招我算了一下，黑棋一飞，白棋一应啊，或者是黑棋一长，算他最厉害的，白棋就飞这个，你拐回去他就尖这个，大概是先手十二三目的样子，就算这样，白棋就把老命保住就行了啊，是很大，但是这边太大，因为刚才我们还说了这些故事，小崔你看他就长啊，你这个必须接啊，对啊，我这长一个他要怎么下啊，你必须接，我不接被打吃一段死了，这边还要死，那不行，我得接上。然后他再断这个，让你吃。那我得走啊。你得走，然后这些故事，这简直你没法弄，这棋输多了。对，我觉得这一手棋吃不干净。吃不干净，吃不干净，吃不掉啊。对你不走，下一招棋你随便走什么，我一断一搂过你，这个就全部崩溃了。嗯。甚至你立这个，我这个断都是先手，所以你立这个，实际上我还可以挡住你，脚上眼你都破不掉我。对。何况我还可以拖，是吧？就这样一走就好像可以立刻站起来了，我觉得已经不太行了。结果呢，十月居然会放过了。他没走这个，这步棋太大了，实在是觉得心疼死了。关系到这一步，这招棋我现在眼睛一看，评估有60目。太大了，这受不了，真是。好看实战吧啊，很精彩的东西。他跳到那边，他跳这个，因为人嘛是人，总是难免。因为这个不用担心。就如果说你担心黑棋这样给你拼命的话，这个不用担心。首先你都可以吃掉它，其次呢，它一点这个你就走这个就是了。对，根本不用生气，你反正气比它快一口，吃掉就行了。好，十月走了这个，这个是严重的还手。这盘棋要十月输掉，为这张棋简直要关起门来哭鼻子。但是这个还不是最重要的。先断打一下，接上，然后冲过来了。哇，这个简直，这太大，一堆一堆的木呀，对，这全是木啊。刚才一断这儿，吃了一个子是小事，但是这底下的木全没了。现在一打还很难受，这个怪了。所以这个棋啊，有些时候你就觉得一块棋要被人家吃掉，比如要被吃掉，你很难受。但你真的想通了，全部给他吃，你问他怎么吃的时候，他的妙味自然就出来了。你看，你说下一招棋白棋走在哪儿？他如果说提掉。你到时候我没先手，但是我脱先了，我可以走到那儿去了。你这根本后手，你打吃就差多了。哎，把这个子连回来，我底下的木全守住了，差多了，太大了，实在是。所以呢，白棋为了抢到这个先手，只能拐在这儿。拐在这儿。但是这个以后留一个急打的先手。没一个急打，还有后来黑棋挤这个的时候，白棋是嗷嗷叫。对。
这儿双脚吃这个尾巴吃掉不得了，那么你要补，你又怎么补？你补在这儿，这儿又来一下，痛死了。对，是这围棋的妙味。有些时候啊，我就说，我们确定了一个形棋大方向的时候，不要以为有了这个方向就行了。你比如说我拖一箱，我占一个大场就行了。接下来的问题同样重要，就是你这个大场你占哪儿？左一路还是右一路？高一路还是低一路？就这些啊，就是我们围棋盘上它经常，我们这样煽服一下啊，因为是中国优秀传统文化嘛，就围棋它经常教给我们一个人，你没法骄傲，太渺小了。对。好，我们接着往下看。所以呢，这每一步棋都要追求到极致，但是这样一来，白棋那步棋跟这个发现这黑棋这样。六十目，这太大了，实在是太巨大了。我们再联想到刚才给大家说的，对这个棋形老早还有二路拖这些东西，它硬都没法硬啊。难受死他，对。是的。哎呀，现在白棋搬这个，但是现在我觉得这白棋这目数已经不太多了。没有，这个棋仍然应该长，这道棋还是不对。长这个。对，一定要长。十月算错了，我估计他后来读秒了，下到这儿他算错了，他以为搬有棋。他长这个，他是不是？人家还是立这个好多了，这个味道好多了，断吃了可以断这个。断这个的话。你走哪儿啊？我跳吗？还是你跳？他贴先手，他推土机推完了，有那些东西。还是要长，十月以为单扳味道更多，他没有想到他误算了。这个地方我是猜测一定是这样，他误算是什么呢？实在人家就要吃这个，这一瞬间算错了。就十月计算这么好的人还是会算错，他以为有棋，结果没想着恰恰没棋。他这个没棋是怎么没棋的？摆给大家看看。所以我们对于高手的误算就可以理解了。他这个不用断吃嘛，是吧？你可以吃这个。他以为这样黑棋不行，但怪了，这个棋人家可以提。你这个二字头一断，你以为很狂，人家有个夹把你夹死了。这个看得很清楚了，因为这两个交换是动不着，差一口气的，紧挨一口气。现在对，恰恰动不着，你左拐右拐都是正好不行，刚好差这张十月算错了，对。幸好痛苦的是，幸好他后来还能够啊，咬牙一拼。我们接着看吧，这个棋。白棋打了一下，在这儿。对，这个就差很多了。然后呢，这个没有。再棋打这个。黑棋接上。就突然发现不行，刚才藏一个，人家一扳，这个情况也就不一样，也就完全不同啊。好，我们看看。我觉得白棋可能现在想要活脚，但是在活脚之前呢，他想先不是，他没有想活脚，他是发现这个空紧张，这一段被人家弄成这样了之后，他要吃棋，他下单关去了。对啊，他断了一个。对，按理说呢，这种地方你啊，我们过去说的他应该让他接，应该让人家接，但是他发现让人家接，也许他觉得不见得够。其实文章还是应该有哈，还是应该有很多做，但是他连一意孤行是走的这个。这个他们俩抬杠，这朴廷桓也是。我觉得现在棋非常好，他就是意志力、精神力和技艺的双方的较量，是谱写了我们现在年轻职业围棋他们盘上的故事。这三种因素都有，绝不是仅仅的技艺问题啊。你走这个，然后你黑棋该走什么就走什么吧。对他飞回去嘛，比如说对黑棋啊，他跑去搬了一个，没有这个搬好棋啊。他较劲什么？他算清楚了。朴廷桓说：“我说，哎呀，我这段没看清楚，怎么连好啊？好像马马虎虎是可以有个活棋，我这先搬。他在搬什么？为了官子。对，因为一切战斗收官下完了，要打扫战场的时候，白棋可以搬这个。对对对，有这个搬嘛？你不是必须叫吃吗？必须叫吃还得算一算有没有叫吃了，加这些，说不定搞得不好还只好退，这不是烦也烦死了吗？所以我现在先搬你，我让你难受。”看你不是要吃我吗？你不走我就断啊！断了一扑就已经赶上了。对啊，这一扑啊，虽然这个是苦肉计，这个也苦的不是一般的，你得走这个。让他提这个，你看摆给大家看啊，就是说这个就是为了一点点啊，一点点利益，让他提这个嘛。那你得提这个，然后他就拐一个，他就拐一个嘛，他就连回去了嘛，连上了是吧？但这个次序要注意，一定要先断到，如果你先断不到，又生变了。所以他们的棋啊，现在是太，我觉得确实在一个历史阶段当中太有意思了哈。但是白棋很拼啊，他打住你。对，就是以后，也这个哎，我们接下来看以下的吧哈，这个反正是为了目数，他搬，
那么嫖停还搬完了之后，实业是不是交换了一张？他先铺了一下，先铺一下，这读秒了，这里读秒啊，这会儿就白热化的战斗了啊，叫吃。黑棋挑刺这个，是不是？哎，黑棋一看呢，行了，他现在一瞬间说你真敢叫吃，其实他本来是大概是应该吃，他可以打吃，然后打了长进去，打了长进去啊，但是这个提了，被白棋先把这个挡回来，嗯，所以他可能还是应该先断，正常的次序还是应该先断，断了可能白棋也要提掉，你要提他再长进去，应该是这样，但实业可能要这样跟你拼，是，估计是打算这么拼的，这个、打算这么拼啊，嗯，然后这一块黑棋还没活，对。好，这个他们的战斗看啊，那么他一读秒打将，干脆先点吃这个。这个断没有。哎，他确保这个地方有些眼位，嫖另外一点。按理说十月要抬杠，应该是直接应，他也不应了。先抓掉再说。我觉得现在职业围棋非常精彩，就从精彩这一点上，它是千头万绪。对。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进步，对过去的围棋来说，但是相对于。我们说我们对围棋这个事业，我们中国发明的这么好的东西要有足够的尊重啊。相对围棋本身来说呢，现在这些棋手尽管水准高，但是也有好多并不是很十全十美的东西。那肯定啊，是吧？就这一点，我这句话背后实际上想说一个什么呢？现在很多精彩实际上它的来源并不是非常符合逻辑的。我们要从这个角度来欣赏，我觉得就更好了，是吧？对。行，那么看起来有些混乱。看一搬，提掉。1661716，黑棋冲一个，黑棋167冲，就开始陷入一种混乱，就完全搞不清。168又到这儿来了，黑棋赶紧做一，要不然这死了呀。没有，但是他有这一招棋太好了，这招棋如果黑棋赢了，简直救命的稻草。没有这招棋就已经要完蛋了。所以我之前就很纠结在这对，早的时候打一下。对呀、之前是不太可能打，但是等到你想打的时候已经打不着了。打不着了，此一时彼一时。所以这个就，纠结这个。现在不得了，这几个子如果被他吃掉的话，要出大事儿、因为他下一步可以走这个。如果吃掉的话，他靠你一走，他再一加。因为他还有这个变化，所以他们这个棋真是令人感动啊。变来变去的没完没了，本来这有个咔嚓，你叫吃它可以藏。现在如果他把这个拐杖拔通的话，这就没有了。那这个大尾巴全死了，那后面。所以这很恐怖。这会儿黑棋团到这个的时候，可能十月觉得这个棋要悬了。他先把那个藏回来。啊，所以是先手。这个太大了，必须先藏回来。黑棋接上。那么黑棋接上。搬过。搬过。黑棋冲，他强攻这一块，对，但这块实际上也不太好攻。下到这儿呢，我估计十月是意识到这个棋要悬了，所以刚才我说黑棋这盘棋真正好啊，就是这一短暂的时光，短暂的这十几二十招之内，黑棋确实好了。除此之外，黑棋没有好过，从来没好过。接上，叫吃接上，黑棋被挡掉了。这个挡是朴廷桓认为赢定了。如果他要抬杠是输棋的话，他这个读秒打将还可以走这个。这招棋很气人的，等于你不能抢这个关子，因为抢了这关子他跳回去了。对对对。所以你呢，这优势其实你必须走这个。是的。他下一步延时打将再扑你一个。对，他就是在一方面下棋利用读秒，同时呢又是在双方一直在较量，也可以打个引号，他捉弄你。他一扑你还得吃是吧？你不敢爬这个，你还得提，搞不好他这还来一下。最终你还只好走这个，这个就斗智斗勇，他再走这个，目数一模一样，但是他延了好几次将，同时搞得你心情很不爽，你明明可以爬，你不敢爬，这个是盘上的故事，所以我还是这句话，我们看棋都是这招妙手，那招好棋，这招败招什么？你看这个的话，看多了之后啊，味道就跟嚼那个辣一样，也就差些意思，这些意思在里头才行。好。看成这样之后，发现我一看朴廷桓这条棋，觉得他觉得他赢了，算了。已经黑棋形势已经挺好了。对，在这儿。那么十月再坚持啊，就是飞回去。这飞嘛显然是活棋，这有眼，这也还有眼。白棋呢？这几个子飞棋精，他可以不要。是，白棋最后补棋呢，还是补到中间去了？他不肯补这个，补这个被人家急打先手，这木插飞了。但是这一段他又得到了一些。是的。究竟哪一个好？不知道。黑棋这儿，黑棋这个地需要补活，对，这要点死。最后的精彩啊，我们看。急打。急打。接上。一冲。
可以说现在的棋、这个一早就冲过一下了。现在的棋更像是大片儿、是、精彩的大片儿。一早冲过一下，如果说没冲，现在再冲的话，黑棋可能并到那儿去了。对，他老 早先冲的、然后滚打包收，扑一下，然后在这儿。这个确实后盘呢，十月是九死一生。对，这道棋补一个。这道棋黑棋不虎，可以打吃角上。打吃这个。可以，但是他算了，他可能看见赢了。玩在这儿。但是很意外，这个高手下棋是赢了，这个棋赢了，但是赢的并不多。你还不能退。对。我还看了一下这个棋啊，如果黑棋走这个，这是最厚的。什么味道都没有。让白棋把这个冲来吃掉，一冲就可以吃掉。一冲一挡嘛，一冲一挡，一断吃他接上嘛，断吃他可以打了。断吃，一冲嘛，一冲了，然后拐吃，把这个吃掉。这样一收下去呢，很有限这个棋。不见得是吧？不见得，很怪。这一段还碰了一下，刚才。刚才在这个定型之前，白棋先碰了一下。而且我很怀疑，王老师您挤到这儿的话，他还要出棋。对，我有点怀疑这个问题，因为他这个断先手。由于您这儿少了一个子的话，他单断这个的话，好像依然很哇，你这个太厉害，有点难讲。还是有点味道。他单断这个，我不知道黑棋要硬在哪。味道还是不太好。这手因为差了一手棋，假如说我这能做点文章，能把它切下来，可能就行了。这棋。那看来啊，这个地方朴槟桓也很清楚，他仍然必须把最后的战场摆出来。他十月你敢连扳，我就连根吃。是。他走这儿，他走这个，所谓敢连扳连个吃，就是最后这一下，双方摊牌，这个非常精彩。扳，这个扳呢，白棋扳，黑棋第一时间现在不能断。这不行，这个断先手，这打吃加死了。打吃加死了。但是呢，他一爬的时候，他就问你敢不敢连扳？你是不是一条汉子？你走这儿呢，你输一点，确实是输了。这个一加注是肯定是输了，是因为他有这个叫吃先手，可能是。其实我们还有时间吗？有时间可以数一下空。可以。可以数一下空啊，就下成这样。如果这样。如果这样，对，二四六十六十八二十二二四二六二八三十三二三十三六三八四十四二四四四六四八五十五二五四五十五，五六七五八五九六十七十目棋。黑棋也就是七十目，白棋呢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十六十八二十二二四二六二八三三六三八四四二四四六四八五十五二五四五六五八六十六二六四六没输啊，是吗？没输啊，就是如果你算成黑棋爬白棋扳上，一股它扳接的话，因为它这个状还有点用，我还没看清楚，黑棋肯定赢了，没输。但是可能是黑棋好一点，黑棋好像稍好，黑棋好，因为这个地方应该算成是这样嘛，刚才我们说了，应该还是要算成这样，算成这样。这扳接是你的先手，这个扳他白棋好像没输，差一点，是差一点。白棋要稍差，稍差一点，因为这里还是牵一手棋，得爬回去。啊，这个地方，他看他是跳着收呢，还是怎么收一下？对，就是看他。如果是爬，我说的是，如果他跳，白棋还不敢冲，被他要挤，这些故事另讲。对吧？你比如说现在黑棋鼓这个，你一定要抢这个。对。你抢这个，他一跳，拍一下的，他一跳，你敢冲，他给你挤进去，这个有点黑。但是就最后这一下所以我们还是要把它渲染到最后双方摊牌嘛。就是你朴槟桓爬完了之后，他就说你十月你敢搬，你是一条男子汉，我就连根把你全搓了，这个就没有心情再退了。我觉得也没法退了，主要是这个是在这儿不像话，不像话，这反而要出棋，反而还是输。你再搂打反而要出棋。或许吧，或者他接上嘛，也差不多。或者他接上退到这儿的话，已经差了一二三三目了。这受不了，三目刚才就不一定赢。对，所以这白退这三目棋，刚才黑棋稍好，不能退。他必须得这样。这样，你要接你白损了。好，双方摊牌。这个呢，从很理性的角度来说，这个是白棋会光荣牺牲。但是大赛呢，我觉得他死的可能性比较大。对他赌秒啊，还有双方的心情啊、意志啊，这些都在里头。好，我们接着看啊，是非常精彩的赌。交换了几下。十月的棋这么快。打了下将。这会儿赌美读了半天，现在都在打将啊，很艰辛的。然后又打了一个将，第二个将。显然没看清楚这里面要怎么活棋。他就是最后嘛，最后再进行判断。然后点这个。第三个将点这个。朴槟桓一一应住，很快。终于出手了，这个。终于出手。他先顶这个虎顶。虎顶呢，黑棋单立，这显然是一个正确的应法，我觉得。对，
然后接下来呢，这个里面其实是很不好活的一个。很不好活，也不好死。他实战飞了这个吧？对，飞在这个旋转球，就是乒乓的那个弧圈球，哗，拉过来，哦。飞这个的时候，黑棋是否有可以杀死他的方法？对，这个很简单，就这个不要被他旋转迷惑了，就挤压嘛，挤压眼位嘛，就跳嘛，最跳这个就行了，就跳，它空间不够，主要是。跳这个我好像只有靠、这个、你只有靠、哦、他就挤嘛，就往上挤，就一个把你的眼给挤掉了。对，你这个都是先手接，我就承认就接啊，承认你先手，但接下来这里面怎么也活不了啊。对，非常苦恼啊，这里头空间不够，对，差一点，这是就差一点活的这个地方，就差一路，是一个交叉点，差一点，从结论来说这样是不行的。所以这个黑棋一跳，这盘棋可以说宣告结束了，宣告结束，这就全死定了，还不下了。对，一跳跳这个就行了。对，但是很遗憾，朴廷桓没有下出来这步棋。不，但是我觉得呢，还是朴廷桓这个实战配合好。因为我们十月这招棋呢，他当然是因为我们刚才判断了嘛，正常的下是要差一点。对。所以那当然他就要拼了，这个拼，而且在读秒，朴廷桓也很契合，也是一条男子汉啊，就都拼了。拼到这儿，双方读秒读得咬牙切齿的，那一想。他一挡吧，我能不能把你吃了就算了嘛。我觉得是他没看到，挑了一条让人家最容易犯错误的道路。对，是那肯定。他可能觉得这棋是活不了的。顺便说一下呢，白棋走这边的空间也不够。那怎么都死了？随便搬好像就行。补一个什么飞一个都死了。对你一挡他就立就行了。是的，空间不够。好，实战走这儿，对，非常精妙啊。黑棋挡，黑棋挡，他再挡，再挡，那就杀不掉了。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他所以然是怎么回事？对。他实战是单加了一个单加，啊，还是挤压你？哎呦，这个鱼形是好手啊！对，最可气的是下一招是妙手，你可以搬在这儿，你连又堵住又防断，然后黑棋一加，哇，这一招棋又是漂亮。这个加你也是，如果你走这个，好像还有些是非。你走这个，他一焊接好像他立完了，然后单接单接好像还、哦、那不入气，还有点是非，不入气了，不入气是吧？那这个就该白棋。该黑棋哈哈大笑，把你放进来，然后眼杀你下去，这个挖妙手。黑棋提劫的提掉的时候呢，他吃了，然后把这个提了，很精彩。团在这儿，黑棋打吃。这个就知道朴廷桓，这个时候他已经知道自己不行了，早就想投子认输了，早就想认输了。再接着他走这儿，黑棋团上，再一扳。这还是个连环劫，也就是说黑棋要跟他打劫得从外面开始收棋，那这实在隔太老远了，大老远的该缓好多气的劫，这是，所以走到这儿，其实他们还打了几个将，但是两个人心知肚明已经不行了啊。那最后这盘棋的结果呢，就是直白的十月中盘战胜了朴廷桓，晋级了三星杯的下一轮。好，今天这盘棋就为您讲解到这里，谢谢您收看，再见。好。感谢王源八段和裘丹云二段带来的精彩解说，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又要和您说再见了。棋行天下，其乐无穷，各位棋友，我们下周再见。